呃，来教一下大家如何把登录画面的背景音乐关掉，但只限 PC 版的。打开之后呢，随便一个账户登录就对了。然后现在听背景声，应该是游戏声，就是一般的登录的声音啊，跟之前都不一样。我把它放大一点声，就听得到一般游戏声，但是可能跟各位不太一样，是你们有可能会有点那个，就是这个机甲这个联动的背景声。那怎么关呢？就是按 Windows 加 G 会跳出这个画面，然后左边呢选一个这个 CC 的这个语音，把它关到没有声音。哦，看我打开就有声音，看这就没声音了。哦，会完全没有声音。好，关掉就好。然后关掉之后就可以点回荧幕，然后就只有正常的语音了，就正常的声音了。然后我们就把游戏登录。然后我设定是这样子而已。然后我发现这阵子是副本的过场动画的时候是不会有音效了，然后再加上这个开麦呢都不会影响哦，这些开麦是不会影响到就是刚刚那个 CC 关掉的部分，因为 CC 是管游戏里面语音系统，不知道为什么那个背景动画是在 CC 上面。然后你看现在声音都是正常的，然后再加上 Win 加 G 打开，这边还有一个新的 CC，新的 CC 在这里，新的 CC 这边，这个是管游戏开麦接收的语音大小声在这里。哦，这个就是是语音用的。然后我的设定这边都是正常的。哦，就算这边全部拉到满都没差，因为就是没差，就这样。哦，好，就这样。不懂的再问一下，我再回答。